内娱新资讯，一个视频全搞定。最近又有哪些值得关注的瓜呢？一起和叨叨去看看吧。一、玫瑰的故事内幕曝光，刘亦菲片酬飙破1亿，全剧最高霍建华身价第二，斩压林更新。陆剧女神刘亦菲扛剧实力不容小觑，从她前年与陈晓主演《梦华录》，去年与李现合作《去有风的地方》，再到近日她与霍建华、林更新、彭冠英、林一主演的爱情新剧《玫瑰的故事》爆红，可说每部作品都成爆款剧。近来网传《玫瑰的故事》剧中演员的片酬，《玫瑰的故事》是大女主戏，刘亦菲戏份最重，加上具有坚强的扛剧能力，片酬无疑最高。刘亦菲片酬2500万人民币，约1.1亿台币，几位男演员片酬也颇受关注。霍建华仅次刘亦菲，领2000万人民币，约8947万台币，相当合理。他早在2015年就与赵丽颖主演古装爆款剧《花千骨》，跃升陆剧顶流男神，更在2018年与周迅主演宫廷剧《如懿传》。当时传出他的片酬5000万人民币，约2.2亿台币，仅次于周迅的5350万人民币，约2.4亿台币，身价相当高。虽然这次霍建华在《玫瑰的故事》戏份不如以往重，但关注度非常高，他也是《玫瑰的故事》男星中最受观众期待的角色。佟大为则是《玫瑰的故事》片酬第三高演员，列了1800万人民币，约8053万台币。他在剧中饰演刘亦菲哥哥，两兄妹经常斗嘴打闹，但一出事情又是彼此最强而有力的支柱，他的角色颇受观众喜爱。彭冠英的片酬则是1500万人民币，约6710万台币。他在《玫瑰的故事》播出前几集就与刘亦菲有激情吻戏及火辣床戏，两人 CP 感爆棚，不少网友都希望他与刘亦菲在剧中可以恋爱久一点。而近日刚与赵丽颖主演古装剧《与凤行》爆红的林更新，传出他的片酬为1200万人民币，约5368万台币。他在《玫瑰的故事》饰演刘亦菲的大学同学，两人结了婚却渐行渐远，最后也成为他生命中的奇异过客。李易今年幸运畅旺，他与周也主演的甜宠剧《别对我动心》，以及他与李兰迪合作的渐动人题材剧《谢谢你温暖我》都获得不错评价。他在《玫瑰的故事》饰演刘亦菲的机师小男友，传出片酬为900万人民币，约4036万台币。二、墨雨云间，吴谨言雨中献吻王星月超闪他生日，他留言老公再次全网客翻。《延禧攻略》吴谨言搭档已在暴雪时分为有暗香来等剧走红的王星月合演的《墨雨云间》，播出后口碑热度皆超乎预期，完胜杨幂《狐妖》，仅输给刘亦菲的《玫瑰的故事》，稳坐陆剧热度排行榜前三名。王星月饰演的权臣萧恒性格腹黑高冷，看似对吴谨言饰演的落魄千金薛礼毫不在意，实则投入性命帮助女主展开复仇之路，让女主一路开挂逆风翻盘。王星月吴谨言在剧中超有 CP 感，随助萧恒薛礼感情升温。日前一场吴谨言在雨中告白王星月的桥段让全网客翻登热搜。吴谨言在剧中喝得酩酊大醉，他跟王星月站在夜晚的雨中淋雨，吴谨言拉住王星月的衣领呼喊萧恒你真好看，只见两人四目相交，吴谨言差点就要吻上男方，却被王星月推开脸回厚颜无耻，但吴谨言又换勾住王星月后脖继续进攻，你知道你长得好看吗，让王星月差点就要情不自禁吻下去，但最后仍是撇头闪开。随后吴谨言又捧住他的脸问你醉了没有，他回我没醉，吴谨言忽然气得大骂萧恒你不是个男人，喝酒都喝不醉。王星月则是浅浅一笑，网友推测萧恒应是不想在女方喝醉的情况下趁人之危，想在两人都是清醒的状态下明明白白确认关系，因此对薛礼上演极限拉扯，反倒让网友客翻。另外王星月更一秒便粘下小狗爱贴子子吴谨言，两人放闪五世纪曝光。像是王星月日前受访竟自曝有一次心情不好传讯息给吴谨言说我想你，被吴谨言问到还想听到我怎么称呼你，王星月秒回老公，吴谨言表示王星月很好哄，王星月则补充他只要一在我面前就哄好了，吴谨言回说两句就高兴了，王星月又直呼高兴得不得了。还有吴谨言在拍摄被前夫活埋的戏份时，王星月笑称我都要拿扫把打导演了，甚至在剧组送给吴谨言的生日祝福中，王星月还在自己的签名旁备注老公再次宣誓主权，对吴谨言的爱意完全藏不住，戏里甜到戏外也带火，两人人气狂飙，过去一周双双涨粉18万。三、庆余年第二季爆红，张若昀老婆唐艺昕渴望加盟第三季，全网敲碗肖战回归演冰云。张若昀、李沁主演的古装权谋剧《庆余年》第二季爆红，从播出一路红到完结篇，该剧更与胡歌、唐嫣、辛芷蕾、马伊琍主演的《繁花》争夺今年陆剧剧王。虽然《庆余年》第二季广受好评，但是新加入的这三位演员的演技都被骂翻，多少网友都希望在第三季可以被换角。其中最受关注的两大配角是严冰云与叶青梅。
严冰云在《庆余年》第一季由肖战饰演，当时虽然有网友认为肖战过于面无表情，讥讽他是面瘫脸，但多数网友对于肖战的颜值与气势仍是相当看好。但第二季换成吴兴建接演，不管是角色颜值还是整体气势，他都惨输肖战。因此近日出现许多呼声，希望剧组找肖战回锅，在第三季重新接演严冰云。对此传出剧组已有共识，会再找肖战讨论是否有接演的可能性。叶青梅是《庆余年》男主角范闲张若昀饰演的生母，在故事中设定为未来人，因此拥有强大武力。正因她的强大武力及公平正义信念，引起丈夫庆帝陈道明饰演的忌惮，才会在她生产时下毒手。根据作家猫腻所著的原著小说，《庆余年》第三季将会揭开叶青梅咒事的真相，到时自然需要找演员来接演这个角色。由于这个角色虽然跟范闲是母子，但从头到尾没有对戏的机会，因此不少网友都敲碗唐艺昕来接演。不过也有网友推荐张天爱，认为她的气势足以驾驭叶青梅。另外，叶灵儿在《庆余年》第一季由韩九诺饰演获全网好评，第二季改由金晨饰演，却因金晨过于现代化的医美脸，加上剧中表情太过僵硬，因此演技频挨轰。不少网友都希望韩九诺可以回归接演第三季叶灵儿。王楚然在《庆余年》第二季饰演的桑文则因没有韵味，展现更多的是偶像剧傻白甜女主角的尴尬演技，因此也有网友敲碗周也、陈都灵接演第三季桑文。四、赵丽颖、林更新《楚乔传》续集男女主曝光春色寄情人的他接演宇文玥，全网看衰。《楚乔传》2017年播出创下400惊人播放量，但其实故事只有演出原著小说《十一处特工黄飞》的前半部，大结局停留在楚乔赵丽颖是宇文玥林更新是双双坠入冰湖，只有楚乔获救，而宇文玥生死不明。当年网友认为两人明明就能有好的结局，却卡在天人永隔，直呼不能接受，怒轰该剧烂尾。今年赵丽颖二搭林更新的《与凤行》播出，两人不止 CP 感爆棚，剧中还让赵丽颖跳湖救起林更新，像是圆满了《楚乔传》结局缺憾，加上剧情紧凑，因而再度大爆。而近来更爆出《楚乔传》将在9月开拍续集，剧名暂定为《楚乔冰湖重生》，故事将接续第一季内容，只不过《楚乔冰湖重生》的班底将全员换血，导演为指导《墨与云间》的吕浩吉吉，男女主角将全数换人。女主角爆出将有当年在《楚乔传》饰演赵丽颖楚乔童年时期的黄杨殿田演出，黄杨殿田出道作即是《楚乔传》，当年年仅10岁，就被赞眉眼之间很有楚乔倔强又坚韧的气质，颜值气质本就与角色吻合，加上黄杨殿田此后更演出过《秦时丽人明月心》《如懿传》《狼殿下》《长歌行》等热门古装剧，因此由他续演赵丽颖角色网友大多都不排斥。但男主则爆出有23岁新生代男性吴俊廷演出，他2021年以电影《五个扑水的少年》出道演艺圈，资历尚浅，直到今年在李现、周雨彤主演的爱情剧《春色寄情人》中饰演男二庄严才小有水花，近来也参演了徐凯、田曦薇的古装新剧《紫夜归》。但吴俊廷被指长相气质都与林更新饰演的宇文玥完全不相像，加上吴俊廷曾因演出古装剧《福原安》古装扮相惨遭吐槽，让本就因班底换血被粉丝扬言抵制的《楚乔传》续集再度被全面看衰。